花豹刚刚捕获到油猪，母狮就赶来打劫了，花豹也只能放开油猪。母狮刚扑倒油猪，油猪一个完美的转身，成功逃脱。好在花豹才开始对油猪锁喉，就被母狮搅局，并未对油猪造成任何致命的伤害。母狮为了饱餐一顿，不可能轻易放了油猪，而油猪为了活命，也不会轻易放弃逃生的希望。油猪多次成功摆脱母狮的牵制，继续逃命。油猪与母狮展开了一场激烈的生死追逐战，最后母狮追得气喘吁吁，也只能暂时放了油猪。可危险并未解除，附近的猎豹开始接力对油猪穷追猛打，这可是陆地上奔跑速度最快的动物。好在油猪灵机一动，直接跑进野狗群，才摆脱了猎豹。可野狗又怎么可能放过免费送上门的外卖？这也是一头老油猪了，绝对不会让野狗得逞。油猪强大的保命绝技，就像潮汐守望者中5星英雄的专属技能一样，充满了未知和震撼。不是3A 游戏，带有3A 画风，画面精美，堪称好莱坞大片。想要体验这种策略博弈的快感，赶紧点击左下角加入潮汐守望者的魔幻世界吧。野狗才刚打算对油猪发起进攻，油猪就跑得无影无踪了。跑了一天的油猪来河边喝水解渴，殊不知等待已久的鳄鱼迫不及待地朝它靠近，并迅速对油猪发起进攻。早有准备的油猪则迅速跳起转身逃走。鳄鱼白忙活一场，装备老油猪在各种顶级掠食者面前狠狠装了一波。他刚到车入库回家，守在附近的母狮还想来刨油猪洞，结果没伤了油猪一根毫毛。愤怒的油猪还请他吃了一脸灰，真没想到连草原之王狮子都是油猪装备的背景板。